黄金500两，白银1000两，珍珠1万颗，请娘子过目。我本是天上的财神娘子，求财神娘子保佑我，飞黄腾达，日进斗金。法力竟然消失了！救我！姑娘，醒醒，醒醒啊，姑娘！自此，一条粗长的因果线牢牢绑住了我，我失去了法力，只能留在凡间。为了报恩，我嫁给了沈凌。在往后的日子里，我们分吃一碗面条。下雨天，他总是脱下衣服护我，自己却湿透。寒冬时，他便将我的双脚紧紧揣在怀里。他向我许诺，此生绝不负我。我也告诉他，只要他不违背诺言，我便保他富贵荣华，衣食无忧。可若是负了我，那我便让他荣华散尽，三生穷苦。我对天发誓，今生今世永不相负。夫人，老爷回来了。相公，老爷他还带回了一个女人，可惜他终究是食言了。小姐，好强的运势！要是吞了他的气运，相公，他是……瑶儿如今怀了身孕，我得给她个名分。你曾答应过我，今生今世绝不纳妾。不是纳妾，是娶妻。你要休了我！10年你一无所出，这沈夫人的位置该让一让了。瑶儿肚子里的孩子是我的嫡子，你向来贤德体贴，为了沈家的血脉延续，就自请为妾，把正妻之位让给瑶瑶吧。当日我曾告诉过你，我不能生育，你倒是怎么说的？宁可没有孩子也要与我相守，今生今世我会是你唯一的妻子。男人床地间的混话也能当真？相公3代单传，总不能为了你断了香火吧？我这一胎就不一样了，我这可是一胎双子，2个，多谢老天爷垂怜，我创下的家业终于有了继承人。这怎么可能？我曾观过命盘，沈凌命中无子啊！而你早就犯了7出之条，贬妻为妾是我给你最大的体面，我劝你见好就收。你创下的家业，没有我点种植的茶叶就一文不值，没有我引来祥瑞，你也攒不下这万贯钱财。够了！大家叫你一声财神娘子，你就真把自己当神仙了？这都是我呕心沥血创下的家业，若不是我，你算盘敲得再响又有什么用？相公莫生气。你嫁入沈家10年了，肚子一点动静都没有，我不过想给自己留个主，我有什么错？你要是再敢胡闹，别怪我不留情面。那你可还记得财神庙前你立下的誓言吗？我对天发誓，今生今世永不相负。只要你不违背诺言，我便保你一世荣华。可你要是负了我，我便让你荣华散尽，三生穷苦。小姐，一个凡人罢了，瞧把你吓的！姐姐怎么能说出如此恶毒的话？这不是纣相公吗？管瑞莹，你敢诅咒我？我从不妄言。沈凌，你向神明许诺，拥有了现在的一切，如今背弃了誓言，是要付出代价的。住口！张嘴！给我张嘴！举头3尺有神明，从现在开始，曾经的财富会像流沙般迅速从你指缝溜走。你还敢说？
事？怎么突然变天了？破财之象已经显现，沈灵，属于你的厄运开始了。圣旨到！这阵仗不会要抄家吧？公公大驾，有失远迎，草民不知所犯何事，请公公明示。沈灵是吧？跪下接旨吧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江州沈氏茶品卓然，实乃茶中圣品，特封为御用皇商，赐天下第一茶金匾一副，明前贡新茶1000担入京，钦此。谢主隆恩，草民谢陛下隆恩。皇商，10年种茶苦，一朝跃龙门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人上人了。恭喜相公！恭喜老爷，贺喜老爷！哈哈哈哈！挂匾。自打新夫人进门，喜鹊绕梁，祥云罩顶，喜事是一桩接一桩。新夫人就是咱老爷的福星啊！我家小姐是天上神女下凡，是天降的福星。瞧瞧我们小姐这肚子，一次就怀2个呢。对啊，什么人这么能生？那定然是天上的神女了。是啊，什么人这么能生？一胎怀2个。哼，什么神女福星？原来是只专盗运势、令人破财的锦毛鼠啊！偷吃我的香火，竟然成了精。要我说，是姐姐身在福中不知福。若是没有相公，你能穿得起这绫罗绸缎，戴得起这金银珠宝？瑶儿说的对，要不是我，你能过上这锦衣玉食的日子；要不是我，你现在还不知道跟着哪个泥腿子吃糠咽菜呢。就是，人长得丑，糟蹋了这一身好衣服，还不如给我家小姐。来人，哼，给我把他身上的衣服扒了，首饰卸了。谁敢装腔作坏？我来！小儿，史威，夫人，今天我高兴，就不跟你计较了，望你能引以为戒。究竟是我不知足，还是你忘了补？好看吗？好看，肤若凝脂，肉嫩似水，不像某些人的手，比砂纸还要粗糙，一碰我就恶心。等我有了银子，定要为你买那最上好的手膏。采茶、炒茶、备茶，夏阳酷暑，腊月寒冬，我未有一日懈怠，就是这样一双枯枝般的手，扶你平步青云。如今你却嫌它恶心。好看，夫人天生丽质，戴什么都好看。那是当然，山鸡就是山鸡，怎么能比得过凤凰呢？好痒，痒死我了！这疹子像虫子啃，又痒又疼，我受不了了！怎么会这样？你对他们做了什么？人在做，天在看，他们不过是咎由自取。你不愧是大气运之人，吃了它，我成仙有望了。小姐，救我！饶这样！夫人救命！夫人救命！好了，我好了！没想到瑶儿竟还有这样的本事！谢神女救命之恩！能娶到瑶儿，是我3辈子修来的福分啊！我沈灵对天发誓，此生绝不负你。凡人总把誓言当成过耳的风。可殊不知，背弃誓言是要受天罚的。无论是神明还是妖孽，轻易许诺的下场，沈灵你可承受得起？财神娘子，哼！大家伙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尊你一声财神娘子。私底下都说你是天煞孤星，我顾念旧情，从未有过半句怨言。没想到你却贪得无厌，
往后你就老老实实待在后宅里，做好小妾的本分，莫要再得寸进尺。君若无心，我便休。自此山水不相逢。尘缘已尽，我也该回归天庭了。既如此，那你便给我一封休书，我自请下堂。我几时说过要休了你？你都已经厌弃了我，为何不一纸休书放我离去，然后就此断了这份因果？一日夫妻百日恩，我沈凌不是个忘恩负义之徒。你安分些，沈府自有你一口饭吃。如此强盛的气运，绝不能让他从我眼皮底下溜走。姐姐莫说气话，您此时离府，外人知道了会怎么想？定会误解相公是那薄情寡义的负心汉。还是瑶儿善解人意，深得我心，哪像你整日丧着张死人脸。今后你便跟着瑶儿好好学学何为妇德。当时你在财神庙前向我许诺时，可不是这么说的。瑞妍，求你嫁给我。什么承诺，什么誓言，休要再提。相公，姐姐说的都是气话。我知道姐姐不喜欢我，只要姐姐能留下，我愿与您姐妹相称。列主竟敢窃我福运！贱人！瑶儿母子若有闪失，我活剐了你！瑶儿，你怎么样？相公，我的肚子好疼。老天爷发怒了！老天爷发怒了！夫人是神女下凡，伤了仙胎，老天爷发怒了！就是他，就是他！神女不过是个偷人福运的耗子精，仙胎不过是群窃运而生的妖胎。毒妇，你竟然还笑得出来！来人，上家法！不要啊，小姐，小姐！杖刑100。夫人，100杖！夫人的身体，她会被打死的！求老爷放过夫人吧！只要你向瑶儿磕头认错，我可以饶你这一次。就算是打死我，我也不会给她磕头的。哎呀，我的肚子！死不悔改，给我打！沈凌啊，沈凌，你可知这100杖下去，打掉的是什么吗？打掉的是10年来我为你积攒的福禄和财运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定是打的还不够狠，老天爷不高兴了。给我狠狠的打！不要！不好了，老爷，后院走水了！什么？我的茶！夫人，这把火也该烧到头了。茶，我的新茶，完了，全完了！老爷，离清明还有不到半月时间，我拿什么进贡啊？天要亡我呀！这只不过是个开端，沈凌，从今往后，你所拥有的一切都将会一点点的离你而去。老爷莫急，新夫人是上天派来拯救我们沈府的福星，有她在，定能助我们沈府逢凶化吉，渡过难关。相公不必心慌，咱们茶园还有百亩新芽呢。可是，管夫人说过，这百亩云顶茶乃是仙种，1年只发1茬芽，强采会枯根的。既是仙种，怎么可能只发1茬芽？就像人一样，多子多福，生不出芽来，那就是无用的杂草，就该拔了去。就听瑶儿的，传话下去，让采茶工昼夜轮替，10日内采不够1000担新茶，我就要你们统统给沈家陪葬，一个都跑不掉。这百亩茶园都是用我的灵气日日浇灌，才有不同于凡品的香气。强采无异于是杀鸡取卵，自断生机。都是这个丧门星招来了祸端。对，要不是伤害仙胎，触怒天神，咱们沈府也不会遭此无妄之灾。什么财神娘子，瘟神才对。丧门星，瘟神！都怪我，怪我有眼无珠，错把瘟神迎进门。怪我眼盲心瞎，错把负心汉当成了有情郎。相公，姐姐伤我仙胎，引来天罚降罪于沈府，若不严惩，
天神恐怕是不会消怒的。来人，把这女人绑去祠堂。财神娘娘恕罪，您降下福星赐我仙胎，都怪沈灵愚昧，错把榆木当明珠。今日之过，都是因这恶妇所起，与神府无关。您要罚就罚着她一人，饶过我们神府吧。从你第一次踏入我的庙宇，虔诚上香的那一刻起，我便成了你口中的财神正神。可如今却将我绑于祠堂，祈求我的宽恕。这一次，我不会再接受你的香火。财神娘娘发怒了！怪不得妾身刚才开始就腹中绞痛，定是姐姐触怒了财神娘娘，娘娘给我的警示。财神娘娘要是不息怒的话，别说小姐腹中的仙胎了，我们整个神府都要跟着遭殃。10年夫妻情谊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你不是总为自己招财的能力沾沾自喜，自诩为财神娘子转世。今天你要是跪在这蒜珠之上，求得财神娘娘的宽恕，我就准你为贵妾，吃穿用度一切照旧。10年夫妻啊，好似大梦一场。梦醒了，我也该离开了。沈灵，你当真以为如此做便能挽回天意？到了现在，还不知悔过？老爷，就算是夫人她没有功劳，可也有苦劳啊！求你看在过去的情分上，放过夫人吧。夫人的身子实在不能再折腾了。此夕，夫人她得了绝症。绝症？我看她康健的很呢。为了能在斗茶大会中拔得头筹，夫人她嗜饮新茶灼伤肺腑，长期吸入炭灰，患上了遗血之症。老爷，沈家能够选为皇上，都是夫人的功劳啊！她病得这么厉害，我怎么从未发现？以前我擦破点皮，你都要心疼半天，现在我咳得这样厉害，你却视而不见。夫人怕你担心，不让我告诉你。大夫说夫人她已经病入膏肓，回天乏术，好好教养也只有3年的寿命了。3年？这怎么可能？是真的，老爷，夫人这些年为了沈家熬干了身体，茶园里的每一株茶苗都是夫人用自己的精血培育的。夫人对您的付出，连我们这些下人看了都为之动容，您怎么能这么对她呀？瑞英，他说的都是真的吗？我从未怀疑过你的真心，可没想到的是，真心竟如此瞬息万变。终究是我错付了。瑞云，我……哎呦，我的肚子！瑶儿，相公，我的肚子好疼啊！瑶儿，你怎么了？相公，我的肚子好疼呀！你说是不是财神娘娘迁怒，要收回咱们孩子啊？不要胡说，财神娘娘得了我的供奉，定会保佑神府逢凶化吉，保佑我们的孩儿平安降世的。可是姐姐她要是不诚心悔过，我怕财神娘娘会收回对我们的庇佑。是啊，老爷，为了神府和血脉，你可千万不要上这个女人的当啊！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什么落血症，分明就是普通的伤寒，她就是在装病来逃脱罪责。是啊，早不生病晚不生病，怎么偏偏这个时候得了绝症？姐姐，妹妹也不想让你遭受这样的惩罚，可是要是不平息财神娘娘的怒火，我们沈家就会有灭门之祸啊！差点又被你给蒙骗了，连装病这种下三滥的手段都用得出来。这一次要不把石板跪穿，我绝不轻易饶你。陈平，给我好好忏悔。3天后，我将正式迎娶瑶儿进门，到时自会放你出来。小姐，小姐救我！小姐救姐！早知如此，当日便该任那房梁砸下，又何苦沾染了这段尘缘？新夫人又美又娇，不怪老爷偏心，一滴水1粒米都不让给，老爷也太狠心了。
说来也怪，我们这地方10年不见下过这么大的雨，听说茶园全被淹了，老爷急火攻心都病倒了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搞不好真有霉运。夫人，你快醒醒！村西，是我，你为了老爷日夜操劳，身体都累垮了，才有了神府的今天。老爷他怎么能这么对你呢？一切都是因果，都是那个妖精，他霸占了你的房间，老爷天天把他当祖宗供着，也不知道他给老爷下了什么药。暴雨连下3天，茶园全都毁了。白锦瑶又出了馊主意，让老爷用去年的旧茶顶替新茶献给皇帝，这可是欺君的大罪啊！旧茶替新茶，沈家就要大祸临头了。以前夫人掌家的时候多好啊，沈凌他怎么能这么对夫人呢？好，村西，别哭了，趁这个机会离开这儿吧。我不走，我要继续留在夫人身边，继续伺候夫人。傻丫头，我这身子已经到尽头了，今后不能再护着你了。不会的，夫人不会有事的，我这就去求老爷，让他帮你请大夫。他现在娇妻在怀，沉浸在将为人妇的快乐里，又怎么在意我的死活？不会的，你和老爷10年的夫妻情分，老爷一定不会的。夫人，您等我回来。村西。村西，姐姐是在找那个丫鬟吗？你来做什么？村西呢？原来她叫寸心啊！听说她冒着大雨跪在老爷房前，求老爷给你请个大夫，头都磕破了。这样忠心的丫，姐姐是从哪里找的？不过可惜了。村西在哪里？她这会儿应该是在乱葬岗里躺着了。小姐，老爷因为你正生气上火呢，没有眼力的贱婢偏要往前凑，老爷一怒之下就让人把他给乱棍打死了。是我连累了你啊！哭吧，使劲儿的哭吧，你哭得越大，叫得越惨，我吃的就越畅快。晦气，污了我们夫人的酒糟。你们的本性不是最喜欢这种肮脏腐烂的气味吗？装人装的久了，就忘记了自己究竟是个什么东西。我说的对吗？锦毛鼠，你怎么？锦毛鼠？你们在说什么锦毛鼠？你还怀着孕，这么大的雨跑这里来做什么？相公，我担心姐姐的身体吃不消，来看看她。没想到姐姐她不领情也就算了，还指着鼻子骂我。哼，白瞎我们小姐一番好心。不识好歹的东西，你理他做甚？就该让他在这儿自生自灭。你知道我的身份，那又怎样？就算你说破了天，你看他信吗？我倒要看看他信还是不信。多子多福，确实，这等神通，就连天上的送子娘娘都望尘莫及。你胡说八道些什么？瑶儿是天降福星，当然异于常人。沈凌啊沈凌，你自恃精明过人，每一步都精打细算，可算得出你怀中当成宝贝的福星，其实是只专门盗人福运的耗子精。相公，姐姐她怕不是得了失心疯，怎么净说些胡话？你说他是耗子变的？没错，这群老鼠躲藏在财神庙中，日日偷吃贡品，窃运为生，终于修炼成了人形，便开始为祸人间。相公，我怎么可能是那耗子精呢？这群老鼠走到哪里，就会给那里带去厄运和灾祸。你知道有多少人因为他们妻离子散，家破人亡吗？而下一个人就是你了。相公，我不是，我真的不是。够了！你现在收手还来得及，莫要再牵扯无辜。我说你够了！你嫉恨瑶儿，竟然编出这样瞎话来冤枉她是妖精。原本念在夫妻情分，想来看看你，没想你还是这般执迷不悟。我看这场暴雨就是你引来的，你才是那个丧门星。执迷不悟的人是你，他叫你用旧茶来糊弄皇帝，一旦被发现，可是要诛九族的。王公公已经来验过了，没有发现任何的端倪。什么新的旧的，谁又能分辨得出？多亏了瑶儿给我出了这样的好主意。而你除了会拨弄算枝，还会干什么？挑拨离间。沈凌，你就是个不折不扣的蠢货！闭嘴！看样子是我给你的教训还不够。相公息怒，别同他一般见识。明日便是大婚，莫表惹晦气。好，你在这儿好好反省。明晚我和锦瑶成婚，你必须出席，给锦瑶敬茶谢恩，也算是给自己博个好名声。沈凌啊，骗人容易骗神难，你迟早要还的。这新夫人真是神了，下了3天的暴雨，说停就停了。就是，神女大喜，冲散了霉运，这下神府要转运了。
郎才女貌，真是天作之合。早就该这样了，沈兄总算是开窍了。他怎么来了？沈兄抢走了皇上，不死心呗！一招从云端跌进了臭水沟。我要是他，早就回家去了。相公，姐姐怎么还没来啊？瑶儿放心，今日是你成为沈夫人的大日子，她不想来也得来。这谁呀？大喜的日子怎么能让这肮脏之物来洗堂呢？还能有谁？那位大名鼎鼎的财神娘子呗。什么财神娘子？不过是只不下蛋的母鸡。也就沈兄心眼好，换做我早就休了他了。谁说不是啊？就是。相公，姐姐病恹恹的，可怎么参加婚宴啊？又是这副死样子，装给谁看？相公，要不还是让姐姐回去休息吧。瑶儿的心肠这么软，以后当家可是会被人欺负的。有相公给我撑腰，我才不怕呢。瑶儿心善，过去发生的事情我就不和你计较了，你只要安分守己，我依旧可保你衣食无忧。从今日起，白氏锦瑶正式成为沈府夫人，掌管家务，管事师德，还不快给夫人磕头为妾？让我给她下跪，我怕她承受不起。相公，10年夫妻情分，今日终成空。从今以后，我不欠你了。大喜的日子，你再胡说八道，平添晦气，就不要怪我不留情面。赶紧跪下，给主母奉茶。我自成神以来，上跪3卿，下跪5帝，一只肮脏的耗子精，他也配？冥顽不灵！来人，掌嘴！相公，罢了，今天是你我大喜的日子，别为这点事大动干戈。看在瑶儿的面子上，我就再饶你这一次。我知道你心里不痛快，可这怪不了相公，要怪就怪你没本事。你放心，只要你安安分分服从我，我自不会亏待你。等你老了，我腹中的孩儿们都会给你养老送终的。夫人真是好小夫妻。养老送终也要你能生得出来才行啊！我好言相劝，你竟然诅咒我，相公！贱人，如此恶毒的话你也说得出口？掌嘴！你10年无所出，早就犯了7出之条。我不休你，已是对你的仁慈。你竟然还敢诅咒他人，你怎么那么狠毒啊？就是，连肚子里的孩子都容不下，也不怕遭天谴。沈兄，这种女人还留着她做什么？几棍子打出去便是。想走哪有这么容易？相公，都说是贫贱之交不可忘，糟糠之妻不下庄。我能理解姐姐心里的不忿，相公就不要和她计较了。她要是能有你一半的善解人意就好了。相公放心，不管姐姐如何对我，为了相公，我都不会和她一般见识的。得妻如此，夫复何求啊？把她拖过来，给夫人磕头敬茶。这就对了，我沈凌不是个忘恩负义之徒。以后瑶儿做大，你做小，你要像敬重我一样尊敬她。这份奇人之福，恐怕你是难以消受了。给脸不要，到了现在还敢托大，把他的头给我摁下去！我即将身死，随你们如何作践，自有天罚。现在逼得越狠，后面惩罚越重。我的肚子！瑶儿，世人多愚昧，不然那妖邪之物怎么会有机可乘？相公，瑶儿，大夫很快就会来了，再等等，再等等。我都这样大度了，为什么姐姐还要害我？你对瑶儿做了什么？我说过，我的膝盖她承受不起。你这个女人，我好不容易有了子嗣，你一定要害我断子绝孙吗？我终于可以回归天庭了。装什么装？给我起来！今后失去了我的庇佑，沈凌，你的好日子到头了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地龙翻身了！瑶儿，万般业障随风逝，从此因果不沾身。财神归位。
方才那金光是什么？难道我眼花了吗？我也看到了，我还以为是神仙显灵了呢。瑶儿，你的肚子没事吧？谢财神娘娘保佑，保住了我沈灵的血脉。坏了，观音娘还在里边呢！什么？瑞英，老爷，瑞英，我来救你了！瑞英，你在哪里？老爷，夫人被房梁砸中，门窗也全部堵死了。夫人肯定已经……我不信！来人，给我砸开！就算是掘地3尺，也要找到夫人。走了就走了吧，造业省心。就是沈兄，你该高兴才是啊。沈兄，对你来说这是天大的喜事啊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我从来没有想过你真的会离开我。就这么死了，可惜了这丰沛的福运。我的肚子，小姐，瑶儿，你怎么了？相公，我要生了。陈平，快去请稳婆。怎么会这么疼？小姐，忍住，稳婆就快来了。方才那金光分明是天降祥瑞啊！瑶儿，坚持住，我已经失去了瑞意，不能再失去你和孩子了。这还挖不挖了？晦气东西，还挖什么挖？走，吃酒去。夫人怎么样了？稳婆说夫人难产了，再生不出来就会出事。怎么会这样？难道这是上天注定我命中无子？老爷不要着急，夫人是天降福星，一定会没事的。财神娘娘在上，求您保佑我夫人顺利产子，我定会为您打造一座金身，终生虔诚的供奉。怎么会难产呢？快想办法！我也是第一次见这种情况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啊！以前都很顺利，这一次为什么会这么疼？为什么？财神娘娘保佑！财神娘娘保佑！看这动静，说是文曲星降世也毫不夸张。这沈灵怎么就这么好命啊？财神娘娘保佑，保佑我儿顺利降生！生了！恭喜恭喜恭喜沈兄喜得麟儿！同喜同喜！发生了什么事？我的孩子呢？在里边。不，没见过世面的东西，不就是生了双胎吗？夫人她生了一窝老鼠。什么？老鼠？这是什么东西？老爷，还真是老鼠，天下奇闻呐！不是说文曲星转世吗？就是一窝灰耗子，我没听错吧？怎么可能？老鼠？怎么可能？你把我儿子弄哪儿去了？冤枉啊！夫人她生的就是老鼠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做了30年的接生婆，大大小小的怪事见过不少，生耗子的这还是头一遭。瑞英不是个善妒的人，更不会因为嫉妒去重伤他人。难道说，瑶儿她真的是只耗子精？小姐，孩子，我的孩子！你还有脸找孩子？你看看你生了什么东西？耗子，一窝耗子！相公，你听我解释。解释什么？原本瑞英跟我说你是耗子变的，我还不敢相信，直到现在我才知道自己是中了你这耗子的迷魂计了。是耗子精！我为了给你生儿育女，半条命都差点搭进去，我怎么可能是妖精呢？是那个女人嫉妒我的美貌，嫉妒我夺走了你的宠爱，才编出这等离谱的谎话来冤枉我。那些是什么？我的儿子怎么全都变成了耗子？不是的，这些不是我的孩子。你还敢睁眼说瞎话？都怪我被你这个耗子精给蒙骗了，伤害了瑞莹。瑞莹，我的瑞莹啊！相公，难道你忘了神府接二连三的出事都是因为那个女人？是啊，老爷，那女人临死前还在咒你没有孩子呢。老爷，夫人说的有些道理啊。观音娘死前那面目狰狞的样子，回想起来我都不寒而栗啊！是啊，老爷，浑身是血，像极了恶鬼。谁说不是啊？太吓人了！他不止一次诅咒相公，如今又惨死在我们的婚宴之上。今天这一切，恐怕就是他的冤魂在作祟啊！只可怜了我的孩子们呐，我可怜的2个小少爷啊！这10年我是怎么对他的？纵使他一无所出，我也没有将他抛弃。我沈灵到底哪里对不起他，非要拉我沈家给他垫背？老爷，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，夫人还在堂屋底下埋着呢，得赶快挖出来，再请道士做几场法事，把夫人的冤魂送走才行啊！送可能送不走，得镇压。我看还是直接镇压的好。这小娘子好生毒辣，这是要人永不超生啊！就听夫人的。
老鼠？对，说什么文曲星转世，结果生了一窝老鼠。我也听说了，后来这沈凌请了一个道士，说是管夫人怨气太重，阴魂不散，接连做了好几场法事也无济于事。现在的沈府可大不如前了。倒也奇了怪了，别家茶园都好好的，只有沈家百亩茶园一夜之间全都烂了根。沈凌命人全部查了重种，可是一茬接一茬的种下去，又全都死了。还有这等奇事？可不是嘛！从那之后，沈家的生意就跑了大半，听说都被那个靳家抢走了。靳修远，对，这靳修远不知从哪儿聘请了一个制茶师傅，种的茶苗展两叶已带血溅蓝气，更别他出神入化的制茶技艺了。那这次的斗茶大会，沈家还能来参加吗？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人家最起码还有个皇上的名号。听说他又重新购置了百亩茶园，准备借着这次斗茶大会东山再起呢。沈兄，沈兄大病初愈，身体可还康强？这还用问？沈兄的身子骨可以啊，嫂夫人这是又快生了吧？诸位有时间关心我的家事，不如把精力放到这斗茶大会上。今年的茶状元非我沈凌莫属。那可未必。沈兄还不知道吧？靳修远的宝贝茶师最近研制一款新茶，名叫什么千重度。听喝过的人说，当之无愧的茶中仙品呢。一个手下败将罢了，什么茶中仙品，吹得再好也比不过我沈家绝品神茶。沈兄说的是管夫人在世的时候研制的那款茶叶吧？那确实称得上是绝品，去年还一举夺魁了呢。管夫人在世的时候，可是我们福堂数一数二的制茶师傅啊，当之无愧的财神娘子啊！可惜了，红颜薄命啊！你们怕不是没喝过什么好茶叶吧？他那也配称为神茶？就是，我们小姐研制的福运来才是茶中绝品呢。哦，白夫人也是茶师？制茶能有多难？真是巾帼不让须眉啊！哎，靳修远请的那个茶师也是个女子，好像也姓管。你说什么？禁锢死他！瑞莹，这女人竟然没死！瑞莹，太好了，你没死，感谢老天爷把你还给了我。你认错人了。认错？不可能，你就是管瑞英，是我沈凌明媒正娶的结发妻子。我是管瑞英。我就说你不会这么轻易死的。瑞英，走，跟我回家。我是管瑞恒，可是我不是你的结发妻子。不，10年同床共枕，恩爱夫妻，我不可能认错的。你就是我的夫人，就是我的发妻。你所说的那个管瑞莹已经死了，死在了你娶妻的温宴上。瑞莹，我不是你的夫人，你的夫人在那里。竟然没死，这可是你自己送上门的。上一胎让我元气大伤，这一次我就全部用你给补回来。姐姐还真是命大呀，都埋进土里了，还能活过来。房梁砸下来了那一刻，我也以为再次睁开眼，我就可以回归天庭了。嫌欺负我凌云志，踩弃坟头接新人啊！这样背信弃义的无耻小人，也担得起皇上二字，倒是可怜了这样一位奇女子。你醒了，可有哪里不舒服？我没有死，靳修远救了我。不知为何，我没能成功返回天庭，还平白又多了一道因果。但是这一次，我不会再深陷其中。妖孽一日未除，我怎么舍得死？更何况夺了我的福运，也该还回来了。妖言惑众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些什么。相公，我就说嘛，咱们做了那么多场法事，一点效果都没有。原来他根本就没有死，而是躲在暗处，想方设法的谋害我们沈家。相公，你可不能再上他的当了。是啊，老爷，您可不能上他的当啊。瑞莹，我知道你心中对我存有怨气，可是我也无法呀，我不能让沈家因为你绝后啊！我向你保证，今生只有你和瑶儿2个人，难道还不够吗？何必在意名分的大小呢？你和瑶儿2人姐妹作伴，不好吗？一只肮脏的老鼠也配和我姐妹相处？瑞莹，你离开这1年，我才发现我心里最爱的人是你。无论你之前做过什么，我都不怪你，只要你能回到我身边。你爱我，你是发现没有了我，就没有人嘘寒问暖的伺候你，就没有人任劳无怨的为你操持家务，就没有人呕心沥血的为你打理生意。你爱的人只有你自己，我自己来。
手脏了，擦一下。你不跟我回家，是因为他？相公，这还用问吗？明眼人都能看得出来他们的关系。一个富人家整天抛头露面的谈生意，老爷难道就没担心过他会背着你出去跟其他男人混在一起吗？这样一切都说得通了。说不定是姐姐串通了他的奸夫，想要谋取我们沈家的财产，没想到相公将我娶进了门，还夺了他的位置，这才勾结奸夫假。瑞莹，瑶儿说的是真的吗？相公，这1年来靳家从我们沈家抢走了大半的生意，你都忘记了吗？估计都是姐姐在出谋划策呢。德才兼备之人，财运不求自来；无德无才之人，即便是给他万贯家财，他也守不住。原来你早就背叛了我。心是脏的，看什么都是脏的。为什么？我对你还不够好吗？你为什么要背叛我？真是无药可救了。你不准走！既然你没有死，那么你就还是我沈凌的妻子。不是妾。那么我就请在座的诸位做个见证。你想干什么？10年夫妻恍然如梦，不过是一片真心错付。今日一别两宽，再无任何瓜葛，我要休夫。休书？你疯了吗？夫妻情分今早已了断，你我从此是路人。你竟然要为了这个窝囊废断绝我们的夫妻情分？你难道忘记了我们曾经的誓言了吗？我当然记得，你说过的每一句话我都记得一清二楚。贤妻扶我青云志，我还贤妻万两金。可是你还给我的是什么？是你带着外室登堂入室，是你贬妻为妾，是你肆无忌惮的欺辱。沈凌，违背誓言的人从来就不是我，而是你。我说过，终有一日，你会为你的背信弃义付出代价。还在妖言惑术，管瑞恒，你勾结外男谋害沈家，你哪来的脸面还敢休夫？相公，你还在犹豫干什么？像她这种不守妇道的女人，就该沉塘。我再问你最后一次，你真的要亲手斩断我们的夫妻情分吗？早在你喜迎新人的那一天，我就说得很清楚了，你我2人恩怨已消，两不相欠。要休也是我休你，你别后悔。他接近你都是为了抢走我沈家的生意。哼，今日的茶冠军，我势在必得。他日你要是后悔，想要重回我的身边，可就没那么容易了。后悔的人恐怕不是我，而是你。笑吧，过了今天，你就笑不出来了。结果还未公布，沈兄说这话确实早了些，那就睁大你的狗眼，好好看着我，等着你低下头跪舔我的那一刻。斗茶大会现在开始。千重度，茶汤色泽透亮，香气清雅绵长，一看就是上品。温润如玉叶，甘醇似琼浆，实乃茶中仙品啊！一间度浊世，2间度忘心，3间度无名，斩空1000丈情。好茶，好茶！今年的茶状元还不知花落谁家呀？财神娘子果然名不虚传。都是你爱吃的，尝尝。奸夫淫妇，相公放心，我敢保证，世间所有的茶叶都比不过我研制的福玉来。是啊，老爷不用担心，今年的茶状元定是我们沈家的。好香，好香，好臭，好一个福物来。每一杯茶里都加了耗子身上的晦气，是老鼠屎秽物滋养的阴毒气场。香气如此浓郁，这茶确实算得上是极品。喝吧，这样极品，以后恐怕你就喝不到了。瑞莹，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姐姐还是一如既往的善妒，连杯茶都不让喝。别怪妹妹没有提醒你，这男人啊都不喜欢那些强势的女人，管东管西跟老妈子一样。就是，女人要会撒娇。你这么厉害，不如管管你身边的男人，不要总想着吃着碗里的看着锅里的。一年老色衰的黄脸婆，还真把自己当盘菜了。好茶，醇厚香浓，回味悠长，萦绕于口中，久久不散。老夫我活了50多年，还没有喝过如此绝品好茶。好茶，一杯下去，满口生甘，是越品越想喝，越喝越想喝。此茶只应天上有啊！这茶是白夫人制的。哎呀，沈兄，你可是挖到宝了！今年的茶状元非沈兄莫属。我说过，普天之下那些不自量力的宵小之辈，
只能匍匐在我的脚下。姐姐，你现在恐怕连肠子都悔青了吧？结果尚未公布，现在就开始张牙舞爪，为时过早。不见棺材不落泪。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回到我的身边，之前的罪过便一笔勾销。今后好好守住妾室的本分，我自不会亏待你的。痴心妄想！既然你不识抬举，那就别怪我翻脸无情。茶状元是，今年的茶状元是沈家福运来。恭喜沈老爷，贺喜沈老爷！沈兄，这茶状元的名号可是实至名归啊！没有想到白夫人还有这等高超的技艺。那是，我早就说过，沈兄是有大财运的人，如今又有白夫人这颗福星相助，我等凡人望尘莫及呀！你以为我沈凌能有今天，靠的是你那精打细算的本事？我能站到今天这个高度，靠的是老天爷的眷顾，财神娘娘的庇佑。你以为抱上了一条金大腿，抢走了我的几桩生意，我就彻底垮台了？没那么容易。一个疯子还敢自称什么财神娘子？我们小姐才是名副其实的财神娘子。姐姐，我知道你心里肯定不好受。相公重情重义，即便是你背叛了他，他也依然念着与你的情谊。而我从不计较这些虚名，只要你能回到相公身边，这沈夫人的位置还是你。沈夫人大度，这才是当家主母的气度。还是瑶儿懂我，做妾已经是抬举她了，你没有必要这么委屈自己。管瑞莹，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不要不识好歹。收起你们这套虚伪的嘴脸吧，还绝品仙茶，你们以为自己喝下去的是什么？你们喝下去的是耗子精身上的晦气。什么耗子精？哪来的耗子精？白夫人是耗子精？管娘子，这话可不能乱说啊！太平盛世，朗朗乾坤，哪来的什么耗子精？管娘子是不是被房梁给砸傻了？管瑞星，瑶儿到底和你什么仇什么怨？你非要死抓着她不放？姐姐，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想方设法的冤枉我，置我于死地，那还用说？她就是嫉妒小姐长得美，嫉妒小姐能生养。相公，自从我进府以来，他就变着法的害我，咱们的儿子肯定也是他给掉了包。黄蜂尾后针，最毒妇人心，连这种招数都用得出来。贱人，你把我儿子弄哪儿去了？你的儿子，你做了什么你不知道吗？耗子精以凡人的福运为食物，作为腹中胎儿的养分，一窝接一窝不断的繁衍后代，用不了多久，老鼠就会漫烂成灾，为祸人间。荒唐！白夫人柔柔弱弱，哪里像个妖精了？就是，你少在这妖言惑众。耗子精的晦气入了茶，3杯成瘾，喝上3个月就会肠穿肚烂。你往我身上泼脏水没关系，可是事关我们沈家的名誉，你不能抹黑我们的茶叶。够了！你说喝上3个月就会肠穿肚烂，我喝了大半年，为什么一点事情都没有？原本我还对你心存怜惜，但是你却不知悔改。今天我就让你给我的儿子陪葬，拿下！哎呦，我的肚子！你怎么？是茶叶，这茶有问题！我是什么？相公，定是他下毒！你怎么这么狠毒啊？一个是窃人气运的耗子精，一个是背信弃义的负心汉，你们2个倒是绝配。我何曾负过你？你看看他身上的黑气，你以为这是你带给他的晦气？不是的，那是他违背誓言的代价。现如今，他身上的厄运已经和你紧紧缠绕在一起。他向我许诺，此生绝不负我。我也告诉他，只要他不违背诺言，我便保他今生荣华。可他若负了我，便会荣华散尽，3生穷苦。我的财运，你想给就给，想收就收。我看你是得了失心疯了。即便我违背了誓言，那又怎样？没错，你一个凡人，哪来的那么大的神通？谁告诉你我是凡人？我乃神界掌管4方财运的财神娘子，那我还是玉皇大帝呢。财神娘娘岂是你一个年老色衰的黄脸婆能够冒充的？疯人一语，财神娘子，你也配？财神娘娘勿怪，财神娘娘勿怪。你们对我的每一次凌辱，都会100倍的报应到自己的身上。诸位不必听他的风言风语，要是他真有这种神通，我还能站在这里吗？我看你的脑袋真是被房梁给砸傻了。我不仅拥有了万贯家财，不久后还会加官进爵，报应呢？怎么还没来？不是不报，只是时候还未到。那我就等着看你说的报应什么时候落到我的头上。圣旨到，报应没到，我的封赏来了。你说的报应哪儿去了？你的报应已经到了。
王公公，是皇上给我的封赏到了吗？封赏？对啊，皇上喜欢我的贡茶，是我沈林莫大的福分啊！今后我定不辜负皇上对我的厚爱，培育出更加精品的贡茶，当然还少不了公公的提拔呀。不太对啊，小姐，你的眼光真是太好了，沈凌果然是有大福运之人。沈凌跪下接旨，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茶商沈凌以便便陈茶充贡雨前新虾，欺君罔上，罪证昭昭，按律诛9族，家产尽没归库，茶钱悉数充公。什么？诛9族？不可能，这绝不可能！谁是靳修远？草民在。靳修远心怀仁德，行商四方之际，屡屡仗义疏财，今特给予嘉奖，封其为一品皇商，望自后继续秉持忠义，福泽社稷。钦此。臣领旨谢恩。瑞莹，这是你应得的。不，都是你的功劳，没有你，就没有今天的我。不可能，他凭什么？公公，你一定弄错了。没茶充贡，你好大的胆子，害得咱家差点跟你一起遭了殃。像你这种奸商，死不足惜。因果轮回，报应不爽。你得了我的庇佑，获得的财富，都会因为你的失信而全部失去。财神娘娘显灵了！财神娘娘显灵了！你真的是财神娘子？这不可能！你明明就是个被我所救的弱女子，你怎么会是财神娘子？这不可能！沈凌，我本受人间万千香火，只因听到百姓们虔诚的祷告，下凡来赐福人间。不料遇上锦毛鼠偷食我的贡品，踢翻了主打，大火烧坏了我的金身。你救了我，我留在人间还你恩情。如今所有因果皆已了断，我该重返天庭了。你是财神娘子，那我岂不是日日跪拜的是你？我还错把榆木当明珠，我到底干了些什么？竟然为了想要一个孩子，把真正的神仙娘子赶出家门！沈凌，你可知你命中注定无子，除非孽畜还想跑。白夫人真是耗子变的，她真的是只耗子精。财神娘娘饶命，我错了，财神娘娘，奴婢错了。财神娘娘饶命恕罪，是我有眼无珠，没有认出娘娘的真身，我从来没有要害您的意思。是沈凌说您人老珠黄，是个不下蛋的母鸡，是他诱惑我才娶了我沈夫人位置的。事到如今还不知悔改，你偷食我的香火，得以修炼成人，却不知积累功德修成正果，偏要走歪门邪道，窃人福运，散播晦气，祸乱人间，桩桩件件，难道都是他人指使？今日我既已经归位，那一切因果便要做一了断。我已散去你们全部修为，从今往后子子孙孙万年内皆不得修炼害人。若你们往后安分守己，千百年后或可为人观赏饲养。他好歹也是你的枕边人，如今不过是看到真身，你又如此反应，还真是叫人伤心。瑞英，是我猪油蒙了心，你一心一意的为我熬坏了身体，患上了精血之症，我却受了那贱人的蛊惑，竟然那样对你，我知道错了。瑞英，骗人容易，骗神难啊！沈凌，我提醒过你的，现在一切都太晚。不是我，瑞英，是他，我错了，瑞英，我不该背弃我们的誓言，我不该不听你的劝告。可是这一切都是因为我受了这个耗子精的诱惑呀！求求你原谅我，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这一次我绝对不会再辜负你了，瑞英。太迟了，瑞英，你不要走，不要丢下我，放开我！瑞英，你要走了？不必伤怀，多行善事，自有重逢之时。我瑞英。栉风沐雨除邪祟，福满人间百业兴，财神归位。恭送财神娘子。我们有缘再见。53刻到。万事劝人休蛮位，举头3尺有神明。看来是有大功德之人飞升了。瑞莹，果然，欠下因果，总是要还的。看看我还带了谁来。